四点半3，三号厅《闪灵》，你几点到？你还来吗？他这胆子看，看《闪灵》。 你先放开我！你抱,抱抱抱太紧了。你没事了？我没事儿啊。不是，你怎么在这儿呀？总要跟我说你犯病了。我没有犯病啊。那刚才的恐怖电影没吓到你吗？啊！我刚才一进去就感觉那个气氛特别的不对，所以我立刻就蒙上了我的眼睛，就差那么。 没事就好。好那，走吧，我送你回家。嗯，好。走。哎呀，这是给我留的吗？点多了。 你今天工作挺忙的啊！电影院，我忘了啊，没关系。我跟你说，那个电影特别的好看，那个妻子特别爱她的丈夫。你觉得她值得被爱吗？那你觉得什么样的人值得被爱？我就是好奇、呃、石总的恋爱观。 很简单，我的生活只有电影，感情这种东西对我来说，浪费时间和精力。那个，我想跟你说，我们约定的时间快到了，我想跟你商量一下，能能不能？房子我帮你找，地址问郝云俊。 不是想说这个呀，说什么约定到期的事儿。本来是想留下的，现在只能搬走了。<laughs> <laughs> 是吗？来，自己站起来试试。啊、站直。我站直了呀。放松，我放手了。不,不行。不会你摔的，来。啊来 哎，双膝微屈，眼睛自然平视远方，眼睛不要盯着脚看，双脚打开，手慢慢的，对。 相信自己，我就在你面前，爬过来。 教教我们啊！不好意思，我还有个笨学生，教不过来。好帅啊！戴上。这个会不会太夸张了？这儿只有小孩的护具了，我还怕你头大戴不上我头大，你头才大吧？不仅大，还秃。说什么呢？我那是谁造成的？啊，还不是因为你？ 脱毛膏的事情还没跟你算呢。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你都不知道你换了发型之后，这尽显男人本色。懒得跟你计较。我还没有算你装鬼吓我的事儿还记着呢。我说这么小声你都听得到？有回音。是吗？没有啊。喂，Hello。你又骗我！你又把我当傻子！ 走啊！走，我带你。记住我刚教你的技巧，再试试。我可不可以扶着你啊？你扶着我，你永远也学不会。记住我教你的，放心，不会让你摔的，我在你旁边。 你要是能永远在我身边该多好！来，发什么呆呢？啊，没什么，没什么。来，呃、啊，现在。试试，自己试试。啊。 谢谢你，让我的初恋回忆满分。 我现在完成了呀，阿姨呢，就是想让我考验你的，嗯，验证一下。验证我什么？啊，嗯，就验证你的取向。那你这个方法不能用在别人身上了。 走了，愣着干嘛？不是要看星星吗？啊！我本来是来带你看星星的。为什么要来这儿看星星、啊？因为这边就是有湖光啊，有满天的星星投射到湖面上，一定很浪漫的。可是现在。 天黑漆漆的，怎么看都像是抛尸现场。哎，如果能够满天星星，再配上飘雪，一定更完美的。你又要雪又要星星，怎么可能同时实现呢？那是因为你不懂，初雪对我来说有不一样的意义。我爸就是在初雪那天向我妈表白的。 后来他们就在一起了，所以每一年的初雪，他们都会出去约会，把我一个人留在家里，都没有人陪我玩，我一个人很孤单的。这样吧，以后初雪的时候，我们把我鸟带来，它在雪地里一定很可爱的。算了吧，我知道你没时间。没事啊，下次出去我们还可以再来。真的吗？ 嗯，算了吧，算了吧。为什么？没什么呀。来啊！你知道吗？对着这个湖面许愿，如果湖神听到了你的愿望，他就会满足你的愿望。你要不要试一下？太傻了，我不要。 你自己是制片，你自己做的信自己都不信，你让别人怎么信啊？那反正现在又没有人，你试一下嘛。不要。你不试是,是吧？那我先来。 你要不要试一下？不要，试一下嘛！哎呀，你这个人老干部吗？过来！哎呀，啊，勇敢一点。 今天也没星星了，回去吧。 石梦生日快乐！ 谢谢，你开心就好。嗯、你怎么知道我的生日是今天、啊？就用心知道的。走、啊。我就送你到这儿，我就不进去了。昨天祖瑶就把我打包好的东西都搬走了。这段时间，谢谢你的照顾。 以后就不打扰你了，走啦、嗯。 回来了，你这一整天都去哪儿了？怎么这么……你，哟，不哭不哭，怎么了这是？ 到底发生什么事儿快跟我说说。怎么办？我舍不得瑶瑶 i didn't

到无需逞强。